家吗？Man，OK。挑战在地铁逃生冰河夺金4v4中，只用2把金色黑鹰啤酒瓶拿下最终胜利。这也是粉丝投稿让我挑战的。OK 啊，作为宠粉主播必须安排好吧？这个粉丝说这个模式他玩了几次，但是都失败了，问我怎么玩。OK 啊，今天也是教你们如何轻松拿下本场冠军。不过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主播，好吧？好的。好了，咱们废话不多说，不多说废话，废话说多了也是废话，所以我们不说废话。小真一扎，咱们出发。比赛开始。这个模式其实挺简单的，就是开箱子拿物资，然后到指定地点去上交。所以咱们快速去开箱子好吧？后面会介绍具体玩法。对了，兄弟们，先给你们公布一下上期视频答案。上期正确答案是 DBS， 恭喜以上兄弟们也是答对了，必须带你们上电视好吧？没想到你们一个个的都这么厉害，我出什么都能听出来。不过今天我要放大招了好吧？这一期非常难，就不信你们还能听出来。那你们注意听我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，听出这是哪把武器的声音了吗？这次我就不信你们还有这么厉害。咱们随便开了几个箱子，就已经100多万了，一会带你们去上交好吧？哎，不对，兄弟们，有人过来了，直接出去打。哎呀，我靠，这臭小子不在他那边好好搜物资，来我这里干嘛？对了，兄弟们，这个4v4的地图就是我们大家经常玩的冰河禁区辐射区。看地图，上面有2个点，红色队伍需要到红色点去上交，蓝色队伍则需要去蓝色点去上交。双方队伍哪个队伍先上交1000万物资，就可以拿下胜利。走走走，咱们现在就去上交物资好吧？在达到指定地点后，一定要先封1颗烟。OK 啊，也是上交成功了。成功之后会重新回到初始位置。玩这个地图一定要记得把天赋重新点一下，尤其是撤离时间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的天赋。还有这个模式是不会掉落装备的，所以那些平时不敢穿的小金人也是赶紧安排起来吧。我操！牛逼！可以，也是开出了一个稀有权杖，看上面上交进度，对面也是非常有实力的好吧？咱们要抓紧时间了。对了，差点忘记告诉你们了，这个模式是限时模式，只在周末时才会开启，并且1周只能玩10次。哎呀，我靠！随机事件刷新了一个哈顿，可惜让对面打了。不过问题不大，咱们这就去上交物资。前面围墙有人，咱们架好绿瞄点，露头就打。拿下！你还能拦得住我吗？直接上交。OK 啊，又成功上交一波，现在就差100多万就到1000万，赶紧再去开箱子。哎呀，这敌人是不是迷路了？怎么都干到我这了？哟，这局队友也是很给力啊，上交到1000万了。这时候还会进入一个加时赛，中间桥上会固定刷新一个金龙，双方队伍需要抢夺金龙并且上交才能拿下最终胜利，咱们也赶紧过去好吧？OK 啊，队友也是成功拿到金龙了，拿到金龙后会全图显示位置，咱们去保护队友上交。哎呀，金龙也是掉了，咱们赶紧拿上，关键时刻还是要靠我才行呀。这时候什么都不要管，蛇皮走位，直接上交。我操，牛逼！拿下，直接拿下本场冠军，本局收益390万，挑战也是成功了，好吧？下期想看什么打在评论区。